当地时间12月23日，美方将所谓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案签署成法。该案罔顾事实真相，恶意诋毁中国新疆人权状况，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中方对此强烈愤慨，坚决反对。所谓新疆地区存在强迫劳动和种族灭绝，完全是反华势力炮制的恶毒谎言。新疆经济发展和社会安定举世公认，各族人民安居乐业，有目共睹。美方反复借涉疆问题造谣生事，实质是打着人权的幌子搞政治操弄和经济霸凌，企图破坏新疆繁荣稳定，遏制中国发展。涉疆问题根本不是人权问题，而是反暴恐和反分裂问题。中方正告美方利用涉疆问题搞阴谋诡计，阻挡不了新疆各族人民追求美好生活的坚定步伐，阻挡不了中国不断发展壮大。我要再次强调，涉疆事务纯属中国内政，中国政府和人民捍卫国家主权、安全和发展利益的决心坚定不移。我们奉劝美方立即纠正错误，停止利用涉疆问题散布谣言，干涉中国内政，遏制中国发展。